夜幕下的大上海，灯红酒绿，各色人马，达官显贵，各显神通，无一不想在这花花世界闯出一番天地来。可就在这时，一辆豪华的奥斯汀吉普车停靠在了门前，几个随从模样的人纷纷下车，为他们的主人打开车门。这时候，从车里走下一个人，他身穿绸缎长衫，身材微胖中等，目光凛冽凌厉。他是谁呢？他就是旧上海滩名噪一时的秦帮头目，与杜月笙、张啸林并称为上海三大亨之一的黄金荣。明面上他是上海法租界的华人督察长，为洋人做事，暗地里却是上海滩青帮的头目，手下的打手门徒上千人，妥妥的黑白两道通吃，要风得风，要雨得雨的他，从车站码头到赌场舞厅，到处都有他的影子。在那个时代，他就是上海滩名副其实的地下皇帝。外号马匹金融的黄金荣，1868年出生在江苏苏州，五岁那年，他随着讨生活的父母来到了上海，生活在漕河泾一带。黄金荣小时候也读过私塾，可他却极其的不喜欢读书学习，后来干脆放弃学习，时不时的和一些小地痞小流氓混在一起吃吃喝喝，一直闹腾到了12岁，独闯来到上海滩，才开始了他冒险的一生。开始由于文化有限，在老父亲的帮衬之下，17岁被安排到了上海城隍庙的一家裱画店里做学徒。但黄金荣天生就不是一个本分老实之人，3年的裱画师的工作让黄金荣觉得既沉闷又无趣，于是正值壮年的他就毛遂自荐到上海县衙做了一名小捕快。因为黄金荣工作卖力，脑子活络，故而深得上司器重，不久便被提拔为了巡捕房的便衣。成为便衣的黄金荣整日厮混在茶房酒肆，替巡捕房当眼线，收集情报信息。正是因为工作性质的缘故，黄金荣结识了一批三教九流之辈，并且与一些惯头惯道地痞流氓交好。这种情况之下，不少人说黄金荣破的是自导自演的假案，可实际上说这话太不公平。事实上，他在任期间确实破过几件货真价实的大案，比如法国总领事书记官凡尔律被绑架案、福建都理参谋长杨之侯珠宝被盗窃案，以及法国天主教神父裴宇松被绑架案等等。由于不断立功，法国东正全权大臣授予黄金荣一枚头等精致奖章，法国巡捕房提升他为唯一的一个华探督察长，委派8名安南巡捕给他当保镖，黄金荣逐渐成为了上海名人。此时既是法租界警务处的督察长，又是名震上海滩的流氓大亨。因为时常接受宴请，出入各种娱乐场所，黄金荣认识了一家青楼的女老板林桂生。这时候的林桂生才20多岁，但他跑江湖的日子可不短，为人处事圆滑老练，精明强干，在上海滩算得上是位女枭雄。林桂生认识黄金荣之后，认定此人日后必成大器，便死心塌地地跟随着黄金荣。黄金荣也看中了林桂生，二人遂于1900年结了婚。婚后，林桂生充分地运用自己的智慧和人脉，帮助黄金荣开拓事业。1901年，黄金荣在林桂生的策划之下，尽管从未正式加入青帮，开过香堂，他却自称为天字辈青帮老大，广收门徒，卖鸦片，设赌场，开妓院，大发不义之财，成为了上海一霸。有才有势之后，黄金荣便广交名流，攀权富贵，拉拢政客。他为孙中山捐过款，收过蒋介石为门生。与其他的门生不同的是，别人做他门生是要交钱的，而蒋介石做他门生他是贴钱的。从日本留学回来之后，蒋介石在都督陈其美手下担任团长，后来陈其美被刺杀，蒋介石没了靠山，便跑到上海交易所做股票生意，没想到遇上了股灾，欠下了一屁股债。经过上海商会会长余洽清介绍，走投无路的蒋介石来到了黄金荣门下寻求保护。蒋介石当时的学名叫做蒋志清，他书写了一张黄老夫子台前授业门生蒋志清的拜师帖子，呈给了黄金荣。黄金荣收了之后，将蒋介石的债主都找了过来，说志清是我的徒弟了，志清的债大家可以向我要，就此帮他清了债务。当蒋介石准备去广州投奔孙中山时，黄金荣又送了200大洋给他做盘缠。后来蒋介石成了北伐军总司令，黄金荣托人私下把当年的拜师帖子还给了他。而黄金荣70大寿时，蒋介石则亲自来到了黄家花园为他祝寿。可以看出，虽然黄金荣权势熏天，但是在为人处事上还是颇有手段的。可真要说起来，其夫人林桂生的眼光更为毒辣。别看上海表面风平浪静，
其实暗潮涌动，黄金荣此时已不再年轻，即便再能干也需要一把趁手的武器，于是秦帮的重要头目杜月笙登场了。林桂生慧眼识英雄，一步一步地将杜月笙提拔成了帮会骨干，后来又因为实力壮大而自立门户，与黄金荣成为了互为倚仗的龙虎兄弟。直到蒋介石功成名就杀回了上海，在其扶持之下，黄金荣一直是顺风顺水，甚至被任命为国民政府的高级参议。有了官职，黄金荣更是贪得无厌，他一边明地里开赌场疯狂敛财，一边暗地里干杀人越货见不得人的勾当。在此期间，他的徒子徒孙遍布上海各行各业，军阀政客、巡捕车夫、戏子舞女、地痞流氓等三教九流都成了他的手下。黄金荣的势力影响到上海的每一处阴暗角落，他也因此达到了人生的巅峰，从22岁的一个街头小混混一步一步地走到了上海滩的流氓大亨。黄金荣的前半生顺风顺水，但是物极必反，很快他就要走下坡路了。浙江督军卢永祥的儿子卢小嘉让黄金荣遭遇了人生的第一次吃瘪，这件事还要从一个叫做陆兰春的女人说起。陆兰春是黄金荣的门生张氏的养女，生得聪明伶俐，经常来黄公馆串门，平时喜欢听戏，长到了12、13岁学会了几句老生戏和青衣。已经50多岁的黄金荣看见青春靓丽的陆兰春垂涎不已，所谓近水楼台先得月，张氏就把养女送给了黄金荣做享。陆兰春14岁，黄金荣要他登台演出，捧他出道，恰巧上海滩出了名的浪荡公子陆小嘉也爱听戏，来到戏院看到了陆兰春的表演，不禁动了春心。卢小嘉要追求陆兰春，又是送鲜花又是送钻戒的，但是陆兰春已经是名花有主，哪敢背叛黄金荣，于是就拒绝了卢小嘉。不受待见的卢小嘉气不打一处来，正好陆兰春一不留神把戏文唱走了板，卢小嘉就在台下阴阳怪气的唱喝彩。坐在包厢里的黄金荣听见有人唱倒彩，气得暴跳如雷，是谁吃了雄心豹子胆故意找茬？气急败坏的黄金荣一招手，一群打手涌了上去，就把卢小嘉围了起来打了一顿。卢小嘉见他们人多势众，自己只带了2个保镖，忍气吞声的走了。黄金荣打了人也没怎么放在心上，毕竟整个上海滩谁不知道他的名声，但是这一次活该他倒大霉了。过了几天，黄金荣正在包厢里面停戏，卢小嘉带了几十个便衣悄悄溜了过来，一把枪就顶在了黄金荣的脑袋上，他还没反应过来是怎么回事，就被人抽了几个大嘴巴子，按倒在了地上捆了起来。黄金荣被押上了汽车，带到租界以南的龙华河公馆，见到缠着绷带的卢小嘉，他才明白这次算是阴沟里翻船，彻底栽了。卢小嘉放出风来，要把黄金荣装进麻袋沉入黄浦江。关键时刻，黄金荣曾经提拔的杜月笙仗义相助，孤身前往找到了卢永祥的副官何风林，请求他从中说情，让卢小嘉放了黄金荣。杜月笙、张啸林一起出面打通了卢府上下，花了300万款子，总算把黄金荣捞了出来。黄金荣逃得性命，但是他在上海滩的名声一落千丈。混江湖的人最讲面子，流氓大亨黄金荣竟然被人一顿胖揍，差点没命。这件事很快就传遍了上海滩。后来他哪里还有脸颐指气使，号召手下杀人诛心也不过如此啊！上海滩第一大亨的位置被后来居上的杜月笙所取代。不久，黄金荣与林桂生离了婚，如愿以偿娶了陆兰春。但是好景不长，不到3年时间，陆兰春就提出了离婚，跟着一个叫薛恒的洋行买办走了。在此以后的日子里，黄金荣凭借着和蒋介石的交情，勉强维持着三大亨之一的牌面。抗战时期，黄金荣待在上海啥也没做，既没有像张啸林那样公开投敌当汉奸，也没有像杜月笙那样捐款捐物积极抗日，终日龟缩在自己的老巢里遨游点灯装聋作哑。直到1949年上海解放前夕，黄金荣的势力早已不复往日，他和许多上海滩的大佬们都在纠结一件事，留还是走。杜月笙在动身逃往香港前曾经力劝黄金荣跟他一起离开上海，可是黄金荣却不想走，一来考虑到自己年纪大了经不起折腾，二来考虑自己的根基就在上海，那些旧年的朋友和兄弟也承诺过会全力保障黄金荣性命无虞，因此黄金荣便留在了上海。黄公馆彼时的总管家是黄金荣的干儿媳妇李志清，当年黄志荣的干儿子去世之后，李志清便一直留在黄公馆里打理黄公馆的家事。上海解放之后，聪明的李志清害怕被昔日劣迹斑斑的黄金荣所连累，于是就席卷了黄家的钱财逃往了香港。这一下黄金荣彻底变成了一个钱财无多的孤家寡人，整天凄凉度日。
1951年，黄金荣中年时期所犯下的罪恶被人们所揭发，黄金荣也因此写下了一份悔过书，发表在了《文汇报》和《上海新闻报》纸上。为了平息众怒，84岁的黄金荣被罚在昔日的大世界舞场门前手持扫帚清扫垃圾，进行劳动改造。1953年初夏，贫病交加的黄金荣在上海病逝，终年86岁。临终时的黄金荣身上连一副棺材的钱都没有，幸好昔日的帮派弟子顾竹轩站了出来，不仅给黄金荣买了一副棺材，还花钱雇人将他葬在了江苏的灵岩山下。13年后，黄金荣的墓地竟然遭人铲平，足见人们对他的憎恶之深。1992年，皇室后人为了黄金荣重新建起了墓地，据说这座墓地只是一座衣冠冢，而且墓的外观非常普通。黄金荣潇洒了大半生，却是成也女人，败也一女人。虽然他的晚景堪称凄凉，但是他也算是得到了宽大处理。黄金荣一生中做的最失败的事情，就是抛弃了发妻林桂生。对这一点，不知晚年的黄金荣是否曾经追悔不迭。但是这也不重要了，毕竟自己选的路跪着也要走完呀。身为一帮大佬，这点道理估计比谁都要清楚得很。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权力者游戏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